今天是专程来看望大家，我要向全国奋战在抗洪抢险救灾一线的同志们致以诚挚的问候。我们的广大干部群众，解放军武警官兵，按照党和政府的要求，发扬不怕累苦、不怕疲劳、连续作战、不怕牺牲的英雄主义精神，充分体现了我们中华民族的众志成城。我们这个民族守望相助，洪水无情，人有情的人间大爱，通过你们的斗争、奋斗、坚持、努力，我们在不断夺取抗灾、防洪、防汛而阶段性胜利。